吞噬星辰这次完大，潜入女帝寝宫，把宝物洗劫一空，如今被困于寝宫里，逃不出去，只能躲在字画内瑟瑟发抖。地宫乃至整个女帝城都被设下阵法，本帝能够确定此人还在这地宫之中，尔等在这地宫搜寻，找不到谁都不准离开。地盟始祖纷纷探出神念，覆盖着整座地宫，一寸寸的探查，1遍、10遍、100遍。别说那些杯盏茶壶，就连飘在空气中的微尘，都被来来回回探查了数十遍。即便搜了上百遍未果，依旧没有人敢放弃。女帝说要找到，就必须找到。这书帝生前所赠的画作《3英战吕布》上面为何多了一点呢？不好！第三组东西到手了，你蛰伏地盟这么多年，任务已完成，咱们快走！女帝陛下，冤枉，冤枉！第三组的哀嚎声响彻整个地宫，可女帝姬九凤根本就不听他的解释。于女帝而言，真相是什么都无所谓，只要入侵者现身，丢失的不死药便能寻回。准帝8重天，这怎么可能？小小的准帝如何闯进本帝寝宫，又如何在不死神凤宴下坚持这么久？还没好吗？再不好，老子就真的撑不下去了。死并不可怕，毕竟他星辰能无限复活，可他一死，使海内的3株不死药也得留在这。不好！姬九凤，别追了，我是你永远都得不到的男人。这十方大陆竟还有能从女帝陛下手里逃脱之人，无声无息地潜入女帝寝宫不说，还盗走3株完整的不死药和其他海量地级资源。有如此实力者，怎会籍籍无名？难道是出自4大生命禁区？女帝姬九凤彻底怒了，恐怖的地境威压冲天而起，不死神凤焰将万里晴空渲染得一片赤红，大陆沉为火山接连爆发，虚空爆裂，海水倒悬9天，天翻地覆，整个女帝城连同凤凰大陆都处在崩溃边缘。关键时刻，天道演化，降下无上神力，稳固大陆之余，横扫整个凤凰大陆。不好，天道出手了！陛下，请息怒。道友，此行辛苦了。辛苦个锤子！再说我辛苦，不就是你辛苦吗？道友，你说这女帝和天道的，是不是脑子瓦特了？要是这天道能把女帝给灭了，倒也了却一桩心事。不对，女帝必须死在我们3人手上。待会要是女帝快赶了，你可得出手把她救下来，然后咱3人再轮流上去补刀。这一战打不成了。正当天道准备演化出万里雷域，各种毁天灭地的神雷降落于女帝城时，一枚古朴而恢宏的令牌自女帝体内徐徐飘起。随着令牌的出现，无情的天道竟选择放弃攻击，一点点退去。此令牌竟让天道止步。女帝陛下，饶命啊！第三组根本不敢反抗，也丝毫反抗不了。他自知今日难逃一死，濒死之际，眼角余光突然瞥到寝宫中的吞天魔怪。女帝陛下，臣知道凶手是那林建之。女帝陛下，臣绝非贪生怕死，胡乱指责。自那林建之拜入我帝盟，各种诡异之事就没断过。先是在凤凰秘境中把十方大陆上的天骄斩杀殆尽，让我帝盟与十方大陆为敌，此乃从外部为我帝盟树敌。继而进入下行道宫和中行道宫，仗着帝兵之威，肆意屠杀我帝盟长老和弟子，此乃从内部瓦解我帝盟。如此手段，步步为营，此子入我帝盟，绝对是个祸害。女帝陛下，这些不过都是第三组的一面之词。凤凰秘境屠戮天骄，实则也是为了自保。下行道宫和中行道宫中亦是如此。第一组虽也觉得第三组说的有几分道理，可他对林建之颇有好感，而第二组不知为何，他对林建之非常不喜。在面对这小子时，手里的判官笔和生死簿似乎都有些不安分。可第三组说的确实有些牵强，身为女帝的左膀右臂，一切决断自然是以女帝为主。女帝陛下，第一组所言甚是。那林建之即便想对我帝盟不利，可如今也只是神通秘境，岂能在陛下眼前逃脱？
陛下，入侵之人是借助书圣所赠字画，强行构建一条空间通道，这才成功脱身。这入侵之人要么丹青之道在书圣星辰之上，能够强行以此为凭，在短时间内构建空间通道，要么如何？要么就是书圣他100年前并未申云。女帝陛下是地兵吞天魔冠，他林建之虽只是神通秘境，但他可操控地兵吞天魔冠，且这吞天魔冠与其他地兵军不同，向来诡异，向来不可控。难道这行窃之人就是炼制吞天魔冠的大帝？他林建之入地盟，大闹道宫，就是为了借本帝之手，把吞天魔冠送入寝宫。那这林建之与这吞天魔冠，与这神秘大帝又是何关系？女帝陛下，您再想想，这吞天魔冠刚进入地宫，地宫便失窃。老夫断言，这林建之绝逃不了干系。